登陆外太空在宇宙翱翔是未来科学的大势所趋。我们人类不仅要在地球上开天辟地，也要在宇宙中开始星际间的探索。要想在宇宙中可以高速运行，必须要有高科技的飞行器，才能迅速抵达到宇宙中。按照之前人类的飞行器速度，飞往火星都要接近80多天。这个飞行速度在目前的科技上来说显然是比较慢的。而现在让我们振奋的就是我们中国科学家改良的霍尔推进器达到时速11万公里。飞往火星只需要21天。震惊科学界，霍尔推动器其实就是利用的是霍尔原理中的磁场跟电场的相互作用。这个早在上世纪就被科学家提出，由于当时的科技有着很大限制，一直到现在才被逐渐成熟研究出来。而这次我们中国科学家制造的霍尔推动器是经过了在第一代基础上的改良，在喷口直径以及燃料配比上有着更加先进的配备，主要利用的是燃料中储存的电子流，源源不断推动着运载器飞跃到宇宙中去。相比传统的飞行器，霍尔推动器具有得天独厚的条件，依靠自身的电能以及磁场能运载到宇宙中。在能源方面，电能完全是靠太阳能的转化，时刻接受着来自太阳能的吸收，强有力的能量存储系统，外加科学家对霍尔推动器的精密改良，无疑让这个高科技在宇宙大展拳脚。时速11万公里的飞行，直接21天直达火星，颠覆人类之间的宇宙观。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